12岁生日那天，我爸领了一个女人回家，那是我第一次见到朱慧。保养得宜的她站在爸爸身边，看起来小鸟依人，而她身边站着的那女孩正怯怯地看着我，她叫我姐姐。我嫩嫩没说话，冷场了。这时朱慧一脸惊喜地看着我，你就是欣欣吧？果真如老郑描述的那样，长得讨喜。她一句话，尴尬氛围瞬间消散。我爸露出感激一笑。最终我妈忌日过后半个月，32岁的朱慧和她12岁的女儿朱月住进了我家。那时我害怕，我问爸爸以后还会爱我吗？他笑着说当然了。我又急切地问你会忘了妈妈吗？过了好久，他叹了一口气道，我怎么可能会忘了她呢？但欣欣，爸爸是真心喜欢你朱慧阿姨的，你也理解爸爸好不好？至于朱月，你就当家里吃饭多双筷子，爸爸可以保证不管谁都越不过你去。我没说话，只是依恋十足地攥紧了他的手。可再婚1年后，我爸对朱月的态度就变了。他会像寻常爸爸一样带她买新衣服新鞋子，生日惊喜从没落下，逢人就说自己又多了一个懂事的女儿。最后真心换来了真心。朱月叫他爸爸那天，他甚至高兴地多吃了一碗饭。事后他看向我的眼神带着鼓励和期待，而我避过他的目光，避过朱慧递过来的筷子，礼貌道谢，谢谢阿姨，但我习惯用勺子吃饭。他脸上笑容僵了一瞬，局促地笑了下，又用筷子给我夹了一只虾。我直接用公筷将虾夹出去，连被虾汁沾染到的米饭也一并挖了出去。朱慧看向我爸，眼中带着一丝委屈。我爸把筷子往桌上一摔，冷脸看着我，郑欣，你的教养就是这样的，长者慈，不敢辞，不知道。最终一顿饭不欢而散。事后他说他不是故意在饭桌上冲我发火的，但却也怨我没给朱慧面子。你朱阿姨对你也还不错吧？月月管我叫爸，你却叫她阿姨，你想过她心里会有多大落差吗？我说我没想过，我只知道我可以接受你再婚，但接受不了叫别人妈妈。另外我跟妈妈一样瞎过敏。他一滞，没再说话，丢下一句你阿姨她也不知道后，狼狈离开。我爸一直期盼着我能真正承认朱慧这个继母，但我一直不冷不淡。在磕磕绊绊中，我们这个重组家庭迎来了第3年，也迎来了我妈的第7个忌日。没在婚前，爸爸都会陪我在墓园待上大半天，但后来情况不一样了。在婚第1年，他顶着朱慧理解的目光陪我来了墓园。第2年，朱慧没空，请他代替自己出席朱月的家长会，他纠结了好几天，可最后还是陪我来了，但烧了一些纸后，又急急忙忙离开。你月月妹妹那边，爸爸想了想，觉得还是不能缺席。14岁的我站在寒风中看着他的背影，红了眼眶。那时我想，我们还会有下1年吗？现在我有了答案，因为他失约了。我从太阳出生等到落日西垂，最后我语气平静地告诉妈妈，妈妈，以后都只让我一个人来看你，好不好？照片上的他依旧笑眯眯的。我叹了一口气，起身回家。1周后的早晨，朱慧打开手机，看了一眼日历，感慨一句，时间过得真快啊，好像昨天才举办的婚礼呢，但转眼我们结婚都快3年了。听到这话的我爸，手上滚圆的鸡蛋啪的一声摔落在地。他看向我，嘴角微张，似乎想说什么，却被打断。爸爸妈妈，今天早上吃什么？朱月起床了。她的出现打破了客厅的怪异氛围。朱慧一脸嗔怪，却不乏宠溺，冲我爸道，看你这个小懒虫闺女，睡到现在才起床。我爸习惯性为她开脱，都寒假了，她想睡就让她多睡一会嘛。氛围一片祥和，衬得我像个局外人。爸，明年妈妈忌日，你不用陪我去了。欢声笑语顿了一瞬，所有人的视线都落到我身上。我爸脸上神色晦涩难辨。
我冲他们礼貌点头，我去图书馆了。然后紧了紧书包带子，越过玄关，关上门。从图书馆回家后，发现爸爸和朱慧母女正三脸兴奋地看着电脑。朱月问爸爸：“如果咱家买了这套房子，你和妈妈住朝南的主卧，我住你们隔壁，行不行？”“当然可以啊。”说话间，他一个仰头，看到了我，原本的松弛感瞬间消失。我在他脸上看到一丝无所适从。欣欣回来了，朱慧也热情道：“我和你爸正讨论买新房后，房间怎么分配呢？欣欣，你要不要一起来看看？”可他的热情却莫名在我心头点亮了一簇火。有必要吗？你们不是已经安排好了？听到这话，我爸有点恼羞成怒。谁教你这么对长辈说话的？我爸其实很少生气，但近些年来，他每次生气都是因为我让朱慧受了委屈。我没看他一眼，转身回房。依稀听见朱慧宽慰他：“你气什么？他还是个孩子嘛，我们多点耐心，慢慢教就好。”“对呀，爸爸，你对姐姐多点耐心嘛。”还是月月懂事。我关上房门，隔绝了外面的声音后，我顺着门板滑坐下去。那股气顺出去了，可此刻我心里却只剩下一股茫然。我真的不如朱月吗？但这个念头在我脑海里闪现一瞬，又被我否决了。我望向桌子下满满一箱的荣誉证书、奖状，心下渐渐安定。谁说我不如他的？我比他聪明，比他优秀，比他更的老师喜欢。所以爸爸尽管喜欢他，我不在意的。我爬起来，翻开书本，快一模考试了。郑欣，你没有时间去伤春悲秋，所幸辛苦没有白费。初三下学期，一模考试成绩出来的当天，学校便在公告栏张贴了一张光荣榜，我高居榜首，位列第一。而从前隐约能挤进年级前100的朱月，这次榜上无名。回家时，就见朱慧正用那双保养得意的手戳着朱月的脑袋：“你是猪脑子吗？天天打扮花枝招展，给谁看？能不能把心思放在学习上？郑欣就比你大几个月，怎么人家能考年级第一，你不能？你下次要是再考这么差，小心你爸更喜欢郑欣，不喜欢你了。”我爸不在家，也没人拉架。看到我，朱慧脸上闪过一丝尴尬：“欣欣，你回来了啊？”我点头，喊了他一声，接着从客厅轻飘飘走过，回了房间。关门时，就见朱月低垂着头，小声和他妈保证，下次一定会考好。5月份很快来临，二模也来了。很遗憾，这一次朱月依然没能重新回到他以前的排名，甚至相较于一模，他又退步了几十名。开完家长会的那个晚上，朱慧险些将朱月打了个半死。我隐约听见他怒骂道：“让你和那男孩断了，多花点心思在学习上，你没听见是吧？你才多大，该老娘玩早恋。”是我爸下班回来，冲上去替他挨了一棍子，才终止了这场单方面的鞭笞。孩子也不想考差，你说是不是？打坏了，回头心疼的不还是你？又冲朱月使眼色，还不跟你妈道歉？朱月犟着不肯说话，我爸便看向坐在餐桌边，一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我，发了火：“妹妹被打，你就不会劝着点？”我反唇相讥：“我要和你一样，冲过去替朱月挨一棍，你才开心。”我爸一眼，没再说话。那晚过后，朱慧开始严格监督朱月的行踪，他不得不暂时将心思放到学习上来。可松懈了那几个月，想赶上复习进度，又岂是那么简单的？中考成绩出来后，我是县状元，他却连普高的录取分数线都没达到。填报完志愿，回到家，朱月正放声痛哭，似乎直到这一刻，他才后悔了。这一哭，我爸和朱慧免不了安慰，而我背上书包，越过这抱在一起的一家3口，和往常一样去图书馆学习。好的成绩势必是同汗水相挂钩的，好的成绩也和美好的未来相挂钩。只是我没想到，有一天我为未来铺垫的路会差一点被毁为一旦。
7月2号这天，我收到一条我爸发来的短信，让我去他公司送个文件，急着要。我本不想去，但朱慧和朱月不在家，我想，万一他是真的紧急需要这份文件呢？我抱着文件出门，可15分钟后，我后悔了。谁能想到，一个花季少女会在一处无人路段，就这么被人捂住口鼻，拽上了附近的荒山。昏迷前，我似乎看到那人的胳膊上纹着2个字母“机喜”。我醒过来时，带过来的文件纸张早被撕开，垫在我身下，那抹鲜红是那样刺眼。一程受愈后，那人离开的，而我仰躺在地上，过了很久，才忍着剧烈的痛，穿上衣服往家走。我脑子里只剩下一个念头，得洗去这浑身的脏污。我庆幸夜色已经降临，来往的行人注意不到我残破的衣裙，更看不到我满面的眼泪。到家后，家里依然没人。我反锁上浴室门，脱去衣物，这才发现浑身都是掐痕。昏迷前，那人说过的污言秽语突兀闯入我脑海。夏天穿裙子经过这条路，你就是专门来勾引我的吧？切莱特，我用毛巾反复擦拭身体，越擦越快，越擦越用力，皮肤被擦红，皮下甚至出现红色出血点。可是擦不干净。我望着镜子里那个伤痕累累的自己，这一刻才蹲下身，掩面痛哭。哭似乎还不能够发泄内心的情绪。我脑海里不断回想那人在我身上游走的双手，哇的一声，趴在马桶上，一阵阵干呕起来，呕到眼眶通红，吐不出来东西。我瘫坐在冰凉的地面，大口喘息。过去很久，我终于鼓起勇气拨通了爸爸的电话。我渴望得到一些精神寄托，哪怕只是一句安慰。可爸爸，我却听对面劈头盖脸的责怪：你跑哪去了？今晚一起庆祝你阿姨35岁生日，你怎么到现在都没到酒店？我大脑一片空白，那一瞬间，我似乎什么信息都接收不到了。我给你30分钟，打车还是怎么？你想办法给我赶过来，5里路祥和大酒店。我听到电话最后的尾音，只有朱慧似乎和缓的安慰：你跟孩子置什么气？电话被挂断了，再打过去，无人接听。窗外知了蝉鸣，聒噪得很。明明是盛夏，但我却觉得浑身发冷。我没去酒店，就那么睁着眼睛，蜷缩在沙发上，熬了一宿。那一晚，爸爸也没回家，一直到第2天早上，玄关传来开门声，我才看到拎着一束鲜花的他。我攥紧双手，见到我，他先是一愣，接着理所当然质问：昨晚干嘛去了？怎么没来酒店？你知不知道你阿姨期盼我们全家一起为她庆生有多久了？等会你阿姨回来，给她道歉，知不知道？我抬头看向他，视线控制不住模糊，累积了一夜的情绪，在这一刻尽数爆发。爸，为什么你一回来就是责怪？你问过我昨天遭遇什么了吗？我声音变得哽咽。昨天下午6点，我本来好好在家里学习，就因为你给我发了条短信，说有一份文件需要紧急送去你公司，让我抄小路。未尽的话被他打断。怎么可能？那时我正和酒店大堂经理商量事情，压根没碰手机。你就算故意没去酒店，也不用找这么离谱的。他将手上的花插入花瓶，放在餐桌上，这才抬眸看我，然后瞳孔一缩，失去长袖衬衫遮掩的身体，伤痕遍布。看到我被树枝刮破的脸颊和手臂，以及我裸露在外脖梗上的青紫痕迹，他终于意识到事情不对劲。星星，烈，你怎么了？我同他目光对视，竭力维持冷静，就像你看到的这样。昨晚你在酒店为你的妻子庆祝35岁生日，我被强奸了。他愣了2秒，接着颤抖着双手向我走来，眼中带着心疼。这让我看到了一丝希望。那，爸爸，你能不能把朱阿姨和朱月叫回来？那丝心疼瞬间被警惕取代。你找他们干什么？又一脸严肃强调，这是不可能和他们有关系的。你朱阿姨，我了解，
月月又是那么乖的孩子，总之一个字，他不悦。他一字一句的否决，一字一句都是对那母女俩的信任，让心头燃起一股火，烧得我眼眶通红。我将手机直接扔到他面前，爸，我知道你不信我，那你自己看吧。他望着那部手机，指尖轻颤，却纹丝不动。看啊！我鼻音深重的嘶喊着，你看啊！他狼狈地将视线转移。这种情况下，我竟然笑了。爸爸，你在害怕？你之所以这么抵抗，是不是你压根就知道，你捧在手心的两个女人，表面温柔，内心却心如蛇蝎，恨不得将我这个前妻生的女儿除之后快。啪的一声，我的脸被打得偏向一边。男人愣了一秒，又一脸无所适从的道歉：欣欣，对不起，爸爸不是故意的。我不说话，眼泪却啪的一下滴落在地上。他似乎有点慌了。爸爸看好不好？却是颤抖着手掏出他自己的手机。过了2秒，他语带庆幸地将屏幕放到我面前。你看，欣欣，我手机上没有信息记录，一定是误会。这一刻，我对这个父亲彻底失望。我冷眼看着他，我会报警。他张了张嘴，仓皇地看着我，可似乎知道说服不了我。当天上午，他还是带着我去了警察局。警方很快立案。我瞒着爸爸，偷偷把手机交了上去，以为这样东西能作为证物，帮我掰倒朱慧母女。可事实让我失望了。在确保我个人隐私的情况下，警方利用各地的监控记录，不出2天，便将那个强奸我的人捉拿归案。名叫周周，是一个刚满18岁、纹身遍布全身的社会闲散人员。被审问时，他只说了一句：谁让他穿着短裙在我面前晃。事故具有偶然性，和那条短信无关，和朱慧母女也无关。我只是有点倒霉。那天，我冷眼看着我爸哭着对我说：欣欣，爸爸对不起你。我不知道这一刻他内心到底是伤心居多，还是庆幸居多。他的眼泪滴在我的手背上，滚烫滚烫。可我只是睁着一双空洞的眼睛看着他，内心麻木。我开始看心理医生，有点用，但又好像没有用，因为每一个深夜，我依然会被噩梦侵扰。花一样的年纪，但我的心好像死了。16岁生日前1个月，我被强奸的案件终于开庭。作为受害人和未成年，我本不需要出席，但我还是去了。我看着那个人在法庭上问法官：那女孩子人应该没事吧？得到肯定答复后，先是笑了，又哭着说：没控制住是我的错，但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看着我爸气的胸脯剧烈起伏，他好像恨不得把站在对面那个糟蹋了我的人杀了一样。我低下头，这一刻，口罩悄然接住了我的眼泪。最后，这位强奸犯被判处了6年有期徒刑。结果宣判那刻，法庭上的男人终于露出不敢相信的眼神。我不服，我要上诉。你不是告诉我那女孩没事吗？为什么还要判我坐6年牢？走出法院，我爸伸手，似乎想摸摸我的头。我下意识瑟缩一下，他眼中闪过一丝沉痛。欣欣，对不起，是爸爸没有保护好你。爸爸要怎么做，你才能原谅我？我抬头看他，在他脸上闪过一抹蜥蜴时，道：我要你和朱慧离婚。他愣住，脸上闪过为难。你阿姨说了，那条短信只是你妹妹她的恶作剧，她不是故意的。爸爸代替她向你道歉，以后会让你阿姨好好教导她，好不好？我觉得可笑。那我被毁的人生，谁来向我道歉？看他蜥蜴的眼神，这一刻，我无比清晰地意识到，我的爸爸不再是我的爸爸。我明天会搬去学校宿舍。而他踌躇几秒，最终长叹一口气，没有反驳。住校后，远离朱慧母女，我好像变得快乐了一点，但这快乐太过短暂。高一寒假，无处可去的我，还是回了那令人窒息的牢笼。我这才知道，几个月前，我爸为什么那么斩钉截铁地表示不会和朱慧离婚了。
房门一打开，主卧传来一阵婴儿的啼哭。我缓慢走近，就见朱慧躺在床上，正颐指气使地指挥我爸：“动作快点啊！你看小雨都哭成这样了。”而我爸正手忙脚乱地冲奶粉，一边笑着抱怨：“真是一刻都等不着。”他陡然一抬头，看见头发被血水打湿的我，脸上出现一丝慌乱。“欣欣，你怎么回来了？我正打算去接你呢。”他抬头看向墙壁上指向下5、6点的挂钟，微愣。“欣欣，爸爸不是故意不去接你的，只是你弟弟他一顿，似乎这才想起来自己一直没告诉我这件事，不由涨红了脸。孩子的哭声再次响起，朱慧在房间里大声喊：“郑泽强，孩子拉了，快过来处理！”他没再看我，冲入房间，开始给婴儿喂奶。半小时后，我房间的门被敲响。“欣欣！”他在喊我，我没动。外面人叹了一口气：“欣欣，你阿姨35岁，这个孩子我们不能打，所以才留下来的。但爸爸保证，就算有了弟弟，也不会忘了你的。”这话说了，他信，我不信。所以1个月后，我刚从图书馆回家，一包东西迎面砸来时，我甚至有种尘埃落定的感觉。朱慧抱着哼哼唧唧的小孩，眼眶通红，看到我，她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朱月倚靠在他妈身边，低垂着头，不知道在想什么。而我爸像暴龙一样青筋暴起。我看向地面那团垃圾，是好几版已经空了的感冒药塑料包装。“小雨是你亲弟弟，你是怎么做到狠心往他奶粉里加感冒药的？如果不是我今天生病找药，在你房间垃圾桶里翻到这个，都不知道你竟然恶毒到这个程度。”面对这些指控，我心口只在一瞬间泛起一丝波澜，但很快平静下去。我冷静道：“我没有，如果是我弄的，我压根就不会留下证据。再说，朱月也住在那个房间，感冒药为什么不能是他弄的？”听到我的分析，我爸看向朱月，朱月也适当抬头，眼泪要掉不掉。“爸爸，真不是我，我从小就是一个人，孤独长大，你知道的，我很期待弟弟到来。”他说着，还返回房间，拿出来一个盒子。“你看，我还省吃俭用给弟弟买了一副银镯子，我真的没有故意害他，反而是欣欣姐，爸爸，欣欣姐一直不喜欢我和妈妈，她会对弟弟下药。”朱慧见状，抱着孩子痛哭出声：“郑欣，有什么仇，什么怨？你冲我来！小雨他还只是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孩子，你怎么能这么狠心？”找回理智的爸爸重新被愤怒控制，他狠狠甩了我一巴掌：“向你阿姨道歉。”我仰着头看他，没有动。朱慧的哭声更大：“老天爷啊，我拼命为你们老郑家生个带把的，孩子差点把命都丢了，孩子爸却屁都不敢放一个。我要不干脆就带着孩子滚出这个家好了。”连带着小婴儿也哭了起来。似乎气急攻心之下，我爸颤抖着手指着我道：“今天不道歉，你就给我滚出这个家。”听到这话，我抬头定定看向他：“你认错，我和你阿姨就好啊。”他愣住，眼中闪过不敢相信：“你说什么？”我说：“好啊。”我真的滚了。年关刚过，虽临近开学，但年的氛围还很浓厚。我背着包，茫然地走在大街上。走出家门那刻，我心头其实生出一丝后悔。我还在上学，离开那个家又能去哪里？可继续留下，好像也没有意义。索性过了正月15，学校就该开学了。就2个晚上，嗷嗷就过去了。那天，我在一家24小时便利店外蹲了一整晚，顺利迎来第2天的晨光。很幸运，我没被冻死，但差点被吓死。我睁开眼，就看见一张放大的男生的脸正在我面前。“对，醒醒，你这样很容易冻感冒的。”有点突然，我大脑没反应过来，身体却先有了行动。呲啦一声，又要向下倒去。那人一愣，眼疾手快将我扶住，手心温热，很温暖。他嘶了一声：“你手好冰。”
我昨晚看你就站在这家店门外，你不会在这蹲了一整晚。我点了点头。你爸、你家里人呢？我没说话，也不想说和我爸相关的事情。空气中一片寂静。过去几分钟，他又问：现在你没有地方去？我帮你找警察叔叔。我摇头。他抓了抓自己的头发，来回踱了几步，像是在思考什么。不一会儿，他将手搭在我肩头，脸上带笑。你要不先到我家住一段时间？我爸妈现在在国外，我马上也要开学了，家里没有人，你住进去还能让我们家房子多点人气。我抬头，眼中带着诧异和一丝警惕。他看出来了。怎么不敢？怕我是什么坏人？我没说话，他却干净利落地从兜里掏出很多东西，掰开我的手心后，将东西一样样放上去。这是我身份证，看清楚了，哥叫江培，比你大3岁。这是我学生证，我在的慈大，是法律系大一学生。这是我们家小区的门禁钥匙，看你校服，一中的，巧了不是？我以前也是一中学生，我家就住在一中后面，你要是不信的话，还可以去学校问问当年带我的班主任，他叫张学峰。我去，谢谢你。他愣了1秒后笑了。这么信任我？又正色道，但你得保证你爸那边不会找我麻烦啊，他要是告我拐带未成年，那他不会的，就是他把我赶出来的。不过你怎么一直我爸都不问我妈妈？江培摸摸鼻子，聪明地转移了话题。我车票是明天的，先声明，你住在我家期间，要保证好家里卫生条件不能太差，就算是你的房租了。他说着便弯腰，从我手上接过那些寒酸的行李。走吧。我低垂着头，跟在他身后。为什么帮我？他脚步顿了1秒，接着又继续向前。寒风将他的声音带到我耳廓。没什么，就是觉得我们有缘。江培从小是看1号皇庭长大的，梦想是当律师。正好家里有一个当律师的舅舅，他就很喜欢缠着舅舅讲法庭上的那些事。18岁生日刚过不久，当得知有一场未成年少女被强奸的案件即将开庭，他毫不犹豫选择了旁听。刚开始聚精会神听审判的他，其实并未注意身边坐着一个女生，只是在那强奸犯嬉笑着问被自己强奸的那女孩身体是否没有大碍时，感受到身边人出现极强烈的情绪波动，这才勉强分散一丝视线给身边人。然后他看到女孩子哭了，尚且稚嫩的脸庞本该胶原蛋白满满，可他第一眼看到的却是她那2个浓重的黑眼圈，像是很久都没睡过一个好觉了。直觉告诉他，这个女生有点不对。后来看休庭期间，坐在女生身边的中年男人带着神情麻木的他，满脸感激地和原告方律师说话，他才意识到这个女生就是那个未成年的受害人。那次案件给他留下了极为深刻的印象，所以大一寒假在24小时便利店看到全区身体蹲着睡过去的郑信，他一眼就认出来了。他看起来还是那么瘦。半年过去，他好像并没有走出阴影，也许是同情，也许是其他什么。他走了过去，他想，多个妹妹，爸妈应该不会介意。我爸是在开学第1天才找到学校的，但我没见他。他找到班主任张学峰，班主任又找到我，语重心长地劝说，你爸爸眼睛都是红的，看起来很担心你的样子。可我只在心中嘲讽一笑。这一次我半分没为他遮掩。得知事情的来龙去脉，班主任颇为伤感道，请老师知道了，江培父母都是大学老师，他本人也很优秀，你假期没地方住，暂住他们家，老师放心。就是你父亲那里，老师迟疑，你还是未成年，您只需要告诉他，如果他还当自己是我父亲，我成年之前不要想拿学费和生活费拿捏我，如果他不愿意给，就当我借的，以后双倍奉还。至于还回不回家，他既然把我赶出来了，就一定得贯彻下去。老师您说是不是？班主任叹了一口气，摆摆手，
让我回了教室。据说那天我爸是失魂落魄离开的。离开前，他给班主任留下一张银行卡。自那之后，他再没在我眼前出现过一次。我想，大概也确实因为我的消失，让那个闹腾不已的家恢复了表面的平静吧。随着学习任务变重，知识慢慢将那些惹人心烦的私事挤出我的大脑。2年时光眨眼而逝。这2年，每逢寒暑假，江培都会来学校将我接去他家。开始的时候，我很忐忑，害怕自己成为江家的累赘。但事实证明，我多想了。许莹阿姨很喜欢我，她年轻时就想生个姑娘，谁知道生完江培，肚子彻底没动静了。见到我第一眼，她就冲我笑：“哎呀，没想到我都快50岁的人了，还有机会体验养女儿的乐趣。”高一暑假，在看到我张张近乎满分的物理试卷时，她更是笑逐颜开。欣欣，大学有没有兴趣报应用物理呀？每当这时，叔叔就会气急败坏：“你那专业就业率低，你这不是存心害人家欣欣吗？”贬低完应用物理，叔叔又大力推荐自己教授的专业。我看啊，欣欣你不如报哲学，小姑娘学哲学的多有气质。每当2人开始纷争时，江培都会露出一个爱莫能助的表情。别看我也经历过，但最后他又会像个负责任的大哥哥，以正心需要安静的空间学习，你们别干扰他为由，将叔叔阿姨拉出书房。那之后，夫妻俩一有时间就会给我种草他们各自教授的专业。在嬉嬉笑笑、打打闹闹的快乐氛围中，迎来了我的高考。高考那天，我在考场外看到了我爸。见我看过去，他往树后一躲，但他实在是多虑了。江家叔叔阿姨都陪在我身边，殷切嘱咐。江培也从学校请假，专门回来陪我高考。我很忙，所以分不出多少心力给他。我轻飘飘瞥一眼，便笑着应和江阿姨：“放心，阿姨准备很充分，我不紧张。”然后在他们家有鼓劲的目光下，进入考场。考完那天下着雨，但江家叔叔阿姨和江培还是在外面等我。一捧向日葵被突兀递到我手上。好了，恭喜我们家欣欣，高中生活圆满落幕。出分那天，一直想让我报应用物理和哲学的江家叔叔阿姨却没有说话了。我考得非常不错，清北上不了，但却也能进全国排名前列的大学。最终，我选择和江培一样，填报法律专业。得知我以后也想当个律师，江培咧着一口白牙，哈哈大笑：“爸妈，没想到吧？最后赢的人是我。”最后自然被一通乱打。报到前，江叔叔提出要送我去学校。江培不满：“行了，老江，儿子和女儿你就这么区别对待，是吧？我那年上大学，行李箱那么重，路途那么远，你也没说要送我。”叔叔也笑：“滚滚滚，你皮小子能和小姑娘比？”我心跳都变得快了许多。女儿这个称呼，没有人否认。江阿姨又笑着说：“得给欣欣买点新衣服，大学生了，可不能再穿得那么学生气。”我推拒不了，于是半小时后，我们来到了市里最大的商场。抵达服装专卖店时，竟凑巧看到朱慧牵着一个2岁多的小男孩坐在店里的沙发上。朱月似乎看上了一件衣服，正同朱慧撒娇要买，而朱慧一脸为难：“你爸他真是怪哉，朱月的地位什么时候这么低了？以我爸对他的重视程度，会心疼一件衣服的钱。”我下意识搜寻一下，发现我爸站在外面，指尖夹着一根烟，眼神空洞，不知道在想什么。他过去从不抽烟的。阿姨顺着我的视线看过去，突然大声道：“哎呀，欣欣，你看，想买什么衣服？阿姨今天包单。”她的声音引起店里几人注意。我爸也看了过来，见到我，他忙把香烟摁灭，小步向我跑来：“欣欣，你也来买衣服吗？有没有看上的？看上就拿，爸爸付钱。”我抬手挥了挥，驱赶空气中残留的2手烟。还未说话，阿姨便跳出来：“哎呀，这怎么好意思呢？欣欣要买的衣服，
当然要由我们出钱了。郑先生，我看您还是把兜里的钱都留给里头那3位吧，看到没？那边正一脸警惕地盯着我们家欣欣，生怕……阿姨话未说完，我爸便怒吼出声：“你有什么资格说这话？”他眼眶红了，似乎很生气，但在我看来，更像是被人戳中隐痛后的恼羞成怒。那你觉得谁有资格？你吗？我爸一滞，似乎想解释：“欣欣，小雨那事，爸爸知道不是你做的了。我当时是气昏了头，你原谅爸爸好不好？你知道吗？你成绩出来那天，你班主任给我报喜，那天晚上我梦到你妈妈了，她很生气，骂我怎么能这么对你。她怎么好意思提我妈的？这些年忌日，她有去过一回吗？”我呵笑一声，丢下一句：“高中这2年，以及从前你花在我身上的钱，我回去会算一下，算我借你的，以后会还。从今以后，就当我们没有关系了吧，对我好，对你也好。”他急道：“欣欣，我抬手，忘了，我现在是成年人了，等会我回去一趟，把户口迁出来，户口一断，我就不再是郑欣了，以后我叫池欣，随妈妈姓。”说完，我拉着叔叔阿姨的手，转身离去，走了很远。叔叔道：“那郑泽强还冲我们这边看呢。”阿姨伸手将他的头转过来，他看就看呗，咱又不会少块肉。经过一番精心的准备，我正式迎来了自己丰富多彩的大学生活。军训结束，上课，早八，晚自习，周末外出兼职当家教。我把自己的生活单排得满满当当，江家叔叔阿姨都劝我不要那么辛苦，生活费他们可以给，但我没要。这2年多的照顾，以及几个月前他们愿意给我当助学贷款担保人，我已经很感激了。我不能继续将他们对我的好当成理所当然。更重要的是，我想靠自己立起来。本以为我跟郑家以后彻底不会再有任何联系，可开学1个月后，刚下课的我却被辅导员叫到办公室。我进去时，就见我爸郑泽强坐在辅导员对面的椅子上。看到我，他搓了搓手后站起身，踌躇着往我这边走：“欣欣，你把我联系方式都拉黑了，爸爸没办法，四处和你同学打听，才找到这里。”我打断他，语气不耐烦：“找我什么事？”辅导员不赞同地看我一眼：“池欣同学，这好歹也是你父亲。”就见我爸连连摆手：“没关系，他恨我，应该的。”辅导员没再说话，他又看向我，几句话暴露了找我的真实目的。我这才知道，果然是无事不登三宝殿。郑宇，他那快3岁的小儿子，不久前确诊再生障碍性贫血，按照医生给的治疗方案，是需要做骨髓移植的。欣欣，爸爸确实对不起你，当初说不再婚，娶了你阿姨，说只会有你一个孩子，又偷偷生了你弟弟，说会爱你一辈子，却在你被妓女陷害时，想都不想就将你赶出家门。可是你弟弟他是无辜的，爸求你去医院做1次配型，好不好？1.83米的大汉说到这里，突然弯下膝盖，被辅导员一把搀住。此刻，老师眼神中起初那点同情已经消失不见，对我说话的语气也和缓了不少。池欣同学，你看，这是你们家的私事，学校方面按理来说是不该干涉的，要不你和你父亲找个地方好好聊一聊。我沉默1秒，摇头，我不会去医院的。说完便往外走，我爸跟了过来。欣欣，小雨是你弟弟啊，总有一天我会和你妈妈一样离开你的，他是这个世界上唯一一个和你血脉相连的人，你真的不能。我轻嗤一声，郑先生，我希望你明白，郑宇姓郑，我姓池，他不是我弟弟，所以他的病也和我没关系。你就算把这事闹到校长那里去，我也不会同意。说完，我继续往前走，身后却传来一道低沉阴哑的声音，带着一股破釜沉舟的意味。如果我拿你妈妈的骨灰作为交换呢？我不敢相信地转身，咬牙切齿地看着他，
眼中带着彻骨的恨意。说出那句话后，郑泽强就知道他和女儿之间的关系再也没有修补的机会。可他没有办法了，真的没有办法。儿子小雨才3岁，身为父亲，他怎么忍心看着他的生命被疾病夺走？所以他无耻的拿亡妻的骨灰做威胁。女儿答应了，他松了一口气的同时，心也空了。他只能不停安慰自己，等欣欣自己当了母亲，就会理解他了。父女2人一路赶车，却形同陌路。做完配型后，江家夫妻俩匆忙赶来医院。老江甚至连脚上的拖鞋都忘记换了。看到脸色惨白，坐在医院长廊椅子上的池鑫，夫妻俩脸上是满满的心疼。许莹看向一直认真听医生说话，连过问一下池鑫都没有的郑泽强，捏紧了拳头。待医生离开，这个脾气其实有点火爆，但又十分护犊子的女人冲上去，对着郑泽强的脸就甩了一巴掌。我当亲女儿看待，教养3年的丫头，你凭什么这么糟践她？凭你提供了一颗是个男人就能射出来的东西。平常没见你对欣欣多好，一出事就找上她。你那个2婚老婆明明还有个女儿，想配型怎么不找她？合着想服侍那朱月是姐姐，用人时我们家欣欣就成了姐姐，你把我家欣欣当冤大头。池鑫被带走了，江家夫妻看他揉着腰的样子，甚至贴心地租了一辆轮椅。郑泽强只正愣着看着江家夫妻将女儿带走，未曾阻拦。他念叨着：“你不能后悔，欣欣的骨髓还能再长，小雨的命只有一次。”他擦干净额头上的汗，扭身去往住院部。接下来的几天，他焦灼地等待检验结果。但上天和他开了一个玩笑，基因不匹配，连半相合都没配上。得知结果那天，郑泽强抱着头躲在医院洗手间，如困兽一样嘶吼着哭出了声。可擦干净眼泪，他还是要想办法救救孩子。他回了一趟家。自从郑宇生病后，朱慧就像变了一个人。不，其实更早的时候，朱慧就不像朱慧了。郑泽强到家时，发现家里似乎没人，桌子上零散地放着一些东西。他越过桌子，几秒后又转身将那几张纸拿起来。不过扫了一眼，他整个人就僵在那里。2份文件，一份是他从郑宇出生不久后给他买的大病医疗保险合同，另一份是朱慧做的笔记，在让病情达到某种程度，保险可以理赔多少。死亡2字被画上一个大大的圈。郑泽强安慰自己，朱慧应该不是那种人，可他的心还是慌得要命。洗手间传来冲水声，这一瞬间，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他快速躲入小次卧。洗手间门被打开了，客厅传来椅子拖动声。没过多久，朱慧接到了一通电话，语气十分卑微：“喂，张根，我在筹钱了，保证这个月会把钱还上的。您那边看能不能再通融一段时间？您不相信，是真的。我儿子刚被确诊在账，他有大病保险，只要我这边能理赔的，您能再借我点吗？翻本了马上还。”听到这话，郑泽强再也躲不下去了。朱慧，你这个蛇蝎心肠的毒妇人！他冲过来，举着手便掐向朱慧的脖子。我四处想办法救小雨的命，你这个当妈的竟然在想要怎么用她的命换来的钱去还你的赌债。朱慧被掐得直泛眼白。刚回到家的朱月快速冲过来，郑泽强一个不注意，竟然被朱月扯得倒向一边的冰箱。轰的一声，肉体砸到冰箱，发出一声巨响。你凭什么打我吗？朱月质疑。缓过神来的朱慧在意识到自己差点被掐死后，突然狂笑出声。你问我为什么？自然是因为郑宇他压根就不是你的儿子啊。准确来说，他也不是我的儿子。听到这话，郑泽强的脑袋传来一阵剧烈的晕眩感。你什么意思？朱慧狂笑。我什么意思？意思是我压根没为你生过孩子，我呀早就结扎了。不可能，产检报告都是假的吗？朱慧嘲弄道。你不妨回想一下，
那么多次产检，有哪一次是你陪我去的吗？我本来不想弄个小孩出来的，可谁让你那个女儿那么不省心啊！为了理解你们父女，我只能出此下策喽。我们都让周周把她强奸了，她为什么不自杀？她凭什么还能在狱中过得风生水起？我的女儿只能进入职高，早早进入社会，吃尽苦头。郑泽强痛呼一声，挣扎着从地上爬起来。周周，你们……见郑泽强一副被雷劈了的样子，朱慧笑得更加癫狂。他破罐子破摔道：“是啊，你没想到吧？那个周周啊，对我们家月月可是一往情深呢，让他干嘛就干嘛。”这一刻，郑泽强看着眼前的女人，以及站在一边同样一脸惊讶想捂住妈妈嘴巴却被无情推开的朱月，终于意识到过去那些年自己究竟犯了多大的错。郑泽强恨他该离婚的，可他不想那么轻易放过朱慧母女。他一直没告诉这对母女，1周前他在女儿郑欣生日当天买的彩票开奖了，他中了500万。现在他更不可能坦白了，于是他逼着自己冷静下来，冲朱慧母女俩道了歉，痛骂郑欣的不留情面，声明以后只把他们当生命中最重要的2个亲人，会想尽一切办法替朱慧偿还债务。最后一家3口状似恢复了过去的其乐融融。稳住母女俩，他花了点钱，先是将朱慧母女送出去旅游，接着用最快的速度赶去郑欣学校所在的城市，在那里全资买下一套房子后，联系律师，房子以后将会作为遗产赠送给他唯一的女儿。然后他回了家，将目前居住的房子挂牌销售，得来的钱都用于治疗郑宇的病。虽然他不是自己的孩子，但也叫了自己2年多爸爸，被无故牵连进来，他不能坐视不管。等一切处理妥当后，他将自己中了500万的事情告知给朱慧母女知晓，又以庆祝为由，将从外地赶回来的母女俩灌醉，趁机哄骗他们说出当年女儿被强奸的真相，以及郑宇是怎么来到郑家的。录音到手的当晚，郑泽强便去了一趟警察局。第2天一大早，朱慧母女俩还在睡梦中，便被追上门的警察戴上了手铐。郑泽强将涉嫌勾结他人强奸未成年以及涉嫌非法买卖婴儿的朱慧母女送进监狱后，自觉自己已经为女儿报了大仇，往后余生，他只需要不留余力地对女儿好，相信总有一天会让他再认回自己这个父亲。可他没想到，女儿一直不曾搭理过他一句，更没想到郑欣毕业前夕的一个早晨，自己会在买菜回家途中突然倒地，被紧急送医后，便查出了一项严重却又不算太严重的病——胃癌中期。确诊这个病后，他只伤心了一阵，心头便升起一股余欲。他买了最早飞抵郑欣所在城市的机票，他想博可怜的，可却只看到穿着学士服的女儿捧着鲜花和江家3口合照，他笑得那么开心。自从自己再婚后，这种笑容他再没从女儿脸上见过。执心看到了郑泽强，他走了过来。郑泽强受宠若惊，欣欣，郑先生。他一愣，脸上闪过一丝受伤。你连爸爸都不愿意叫了吗？你就那么恨我吗？池心沉默了几秒后才道：郑先生，我以前恨过你的，可现在我发现恨一个人太消耗精力了，我把恨你的时间拿去爱所有爱我的家人，我能收获更多的爱。可是恨你，除了精神内耗，除了抑郁难过，除了感觉生活暗无天日没有希望，我什么都得不到。所以现在将来我不会再恨你了。池心用最温柔的语气说完最坚决的话后，转身离开。他听许阿姨说过，郑泽强将朱慧母女都送到监狱后，孤家寡人一个，可他只感觉那是他们咎由自取，他不会为此生出不该生出的情感。看着女儿的背影渐行渐远，因为纯属浪费，郑泽强终究还是没忍住，喊出了声：欣欣，爸爸这辈子都对不起你和你妈妈。这里市中心有一套房，是我代替你妈妈送给你未来的嫁妆。他想说自己已经确诊了癌症，
可能活不了多久。可最终他还是没说出口。对女儿来说，今天是个值得庆祝的大日子。他这个一直让他扫兴的父亲，这一刻还是不要让他扫兴吧。父爱吃了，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